哎，英国也在。哎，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呢是英国，你六哥的老婆。小果。嗯。以后我要犯错了，给我个改正的机会，行吗？不是说出轨那种。好，3次，10次也可以。逗你的，我脾气好，不爱生气，买点好吃的一哄就好，肯定没半个小时就忘了。听说你在练狱组啊？紧张吗？还好。听我师弟们说，你跟林一阳很熟。对。他最近还好吧？挺好的。今年硕士毕业，也拿到读博的 offer 了。那就好。我在球房碰上了程岩，他问你还好吗？他会怎么说呢？这么晚还在练球？反正也没事做，再练练。训练不能过度。只有半小时，不多。你和他过去一个球房的，能不熟吗？喂，总算是想起我来了。你去楼下球房，找一下小果。这么晚了，我找你女朋友不太好吧？程岩在，我怕小果多想。不是，这怎么碰到的呀？我跟你说啊，我这次可不是为了你去的，我是为了英国去的。他追过我，难怪啊。
小果儿，我第一次见你，就想认识你。第一次见，他在说什么？在酒吧，在窗外，看到你就想认识。过去没有过。那天在 Redfish 想和你多说几句，完全没经验，不会和女孩说话，只能请你喝酒。师妹在呢，都要走了，你怎么来了？啊，我这不是睡不着吗？下来看看。哎，英国也在。哎，啊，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呢是英国，你六哥的老婆。原来是六哥的人。先回来，嫂子。我比你小，你叫我英果就行。英果，好听。那我先走了。啊，行，拜拜。拜拜。哈哈，说还挺巧，我们东新城来了这么多人，偏让你碰上程岩了。正常嘛，就算现在碰不到，比赛的时候也会碰到。啊，是。我给你打个预防针啊。林一阳吧，他从小长得就帅，过去我们东新城追过他的，没有10个也有8个。啊，你听哥一句，他们就算追过又怎么样呢？他们就算现在还惦记着又怎么样呢？你就不能把尾巴翘起来？你可是唯一一个让他栽了的。